其实我觉得我真正开始拜金就是从前几年开始，在此之前呢，咱们就是我觉得我都是还是不说视金钱如粪土，但是就是说也挺清高的，有的钱我是不挣的。你比方说你让我走红地毯臊得慌吗？丢人不丢人呢？对，我就不去吧。然后呢，你比如说甚至是拍广告，哎呦我的天哪，几百万的广告是我就能推。为什么推啊？因为这么傻逼的一个理由，我今天想起来，就是说我觉得呢，那个广告照片啊，他是想让我做一个治近视眼的一种医疗的那个治近视眼的那个广告。我就因为听了他说啊，你要拍个照片都放在机场火车站，这个照片呢就是说啊，我治好了近视眼嘛，就这样，我终于摘掉眼镜了，就这样。哎，我仅仅是因为觉得太寒碜了，我想到的是，我说我的私人的朋友圈，他们要是从飞机场下来看见了，哎，可是这跟几百万怎么比啊？我你知道吗？可是当时你看，就像您说的，一个人吃饱了全家不饿，就这钱哥们儿可以不赚，没问题，不丢这人。可是你知道，我是个复合的原因，一个就是你就是妈妈就一下子进了 ICU， 再有一个呢就是说，哎，你喜欢一个女孩，我就说跟这个有关系。我过去那天我还跟香港人一个香港导演说，我说我们这岁数的没有习惯说拿钱泡女孩啊，我们年轻时候都是空手套白狼啊，就是一杯水啊，还什么呢，这是这花钱。到现在也是，现在还是我意识到你可以跟人家谈恋爱，可是真的你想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人家家里也要钱。